夏威夷，这片被誉为太平洋上的天堂的群岛，以其迷人的自然美景而闻名于世。而在这个梦幻般的天堂中，毛伊岛贸易以其独特的地理特征和活火山而脱颖而出，成为夏威夷火山群岛的一颗璀璨明珠。毛伊岛位于夏威夷群岛的中心，其壮观的地貌和丰富的文化遗产吸引着无数游客和科学家前来探索。然而，其中最引人注目的要数毛伊岛上的活火山，一个似乎永不停息的地球奇迹。这座活火山的名字是哈雷阿拉火山，在夏威夷语中意为带着太阳的房子。这个名字既浪漫又贴切地描绘了这座火山的宏伟之处。哈雷阿拉火山是毛伊岛的地标之一，不仅因其巨大的体积而闻名，更因其悠久的历史和持续的火山活动而备受瞩目。这座火山的规模令人惊叹，它的高度超过1万英尺，几乎占据了整个毛伊岛的1/3。站在火山口边缘，仿佛能俯瞰整个夏威夷的美景，感受到大地的脉动和生命的跃动。哈雷阿拉火山是一个休眠火山，上一次喷发是在17世纪，但其宏伟的地质特征和火山口仍然让人肃然起敬。这座火山不仅是地球的一部分，更是夏威夷文化和神话的象征。夏威夷的原住民将哈雷阿拉火山视为神圣之地，认为这里是他们祖先的居所，也是灵魂的归宿。除了火山口的宏伟景观，毛伊岛的哈雷阿拉火山还以其壮观的日出而著称。每天清晨，数以百计的游客聚集在火山顶，目睹太阳从地平线升起，将云海染成红色，宛如仙境一般。这一奇观被誉为地球上最美的日出之一，吸引着摄影师、游客和文艺青年慕名而来，留下一幅幅令人陶醉的画面。然而，哈雷阿拉火山的魅力不仅仅在于其外观，更在于其持续的地质活动。作为一个活火山，它不时释放出热气和硫磺的气味，提醒着人们这片土地上潜在的力量。地质学家和科学家们在这里进行研究，试图理解地球内部的奥秘，并为未来的火山喷发提前做好准备。毛伊岛的哈雷阿拉火山也是冒险爱好者的天堂，许多游客选择在火山口徒步，穿越熔岩原野，感受大自然的力量。而那些寻求刺激的人们，甚至可以选择参加火山直升机之旅，俯瞰火山口和岛上独特的地貌，尽情领略大自然的鬼斧神工。除了地质奇观，毛伊岛的哈雷阿拉火山还是丰富的生态系统的家园。在这片独特的环境中，一些植物和动物适应了极端的气候和地质条件，形成了独特的生态链。科学家们在这里发现了一些罕见的植物和昆虫，它们在哈雷阿拉火山这个看似荒凉的土地上找到了生存的契机。总体而言，夏威夷的毛伊岛以其最大的活火山哈雷阿拉火山展现了地球内部力量的壮丽和奇迹。这里不仅是科学家的研究天地之处，更是游客和冒险者追寻自然之美、探寻地球内核奥秘的理想之地。无论是迎着朝霞感受日出的温柔，还是站在巍峨的火山口感受地球的脉动，夏威夷的毛伊岛都在它独特的方式中，向人们展示了地球之火的生命力和美丽。